善于有灵，托梦求生。黄小姐非常喜欢吃鳝鱼，经常买一些新鲜的鳝鱼回家，亲手煮成美食佳肴。鳝鱼，新鲜的鳝鱼，每只都是活蹦乱跳的。这位小姐，要买鳝鱼吗？你看这些鳝鱼又大又肥啊，而且还是刚捕来的，很新鲜哦。嗯，这些鳝鱼的确很新鲜，我就买几只。好的。黄小姐买了一些鳝鱼回到家，恰巧她的妹妹来探望她。妹妹，你来的正是时候啊，你看我买了什么？啊，鳝鱼。是啊，我今天刚买的，你看多新鲜啊，每只都是活蹦乱跳的。我们两个人小时候最喜欢吃的就是鳝鱼了，今天我们可以好好大快朵颐一番。不，我不能吃它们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姐姐，我已经学佛吃素了，请你也不要再吃鳝鱼了。啊，你已经学佛吃素了，这究竟是为什么？我会学佛吃素的原因，正是因为鳝鱼。因为鳝鱼？是啊，那是2年前的事了。面对满脸疑惑的姐姐，妹妹说出了2年前一段神奇的经历。那一年，我买了几只鳝鱼，准备回家煮来吃。可是，在家门口，我遇见了邻居一位学佛的阿姨。阿姨，你要出去吗？是啊，我要去市场买点菜。啊，你买的是鳝鱼吗？是啊，我刚买些鳝鱼，准备回家煮来吃。你不能这样做啊。为什么呢？这些鳝鱼都是有生命的，你吃掉它们的话，那是杀害生命的行为啊，而杀生是极大的罪业，会遭到果报的。阿姨，你也想太多了吧。我从小就喜欢吃鳝鱼，吃掉的鳝鱼不计其数，哪里有遭受过什么果报啊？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这句话你可不能不信啊。世上所有的生命都是有灵性的，这些鳝鱼也不例外。你杀害他们的时候，他们也会心生恐惧的。我劝你还是将这些鳝鱼赶快放生了吧。当时我听了邻居阿姨的这些话，并不相信，依旧将那些鳝鱼带回家，养在一个水盆里，准备晚上煮来吃。然而当天我睡午觉的时候，竟然做了一个怪梦。咦，这是哪里呀？求求您放了我们吧。啊，求求您放了我们吧。啊，你们是谁啊？请您不要杀我们啊！拜托，拜托！你们究竟是什么人？啊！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我当时根本没有想到，那是盆中的鳝鱼在托梦给我。当天晚上，我还是杀掉了那些鳝鱼，做了一锅鳝鱼汤。嗯，真香。哇，味道真棒啊。嗯，真好吃。吃掉那些鳝鱼后，果报很快便降临到了我身上。几天后，我身上奇痒无比，而且去了好多医院都没治好。好痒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会突然浑身上下这么痒啊？不行，我受不了了，要去医院检查一下，看看是不是得了皮肤病的。黄小姐，你各项检查的结果都很正常。啊，那为
什么我会感到浑身奇痒无比啊？我实在是找不出你的病因，你还是去别家医院再检查看看吧。后来还是邻居那位学佛的阿姨救了我。阿姨，我去医院检查了，医生都说我很健康，没有什么问题，可是我身上还是一样非常痒啊。哎，你这个病去医院是看不好的啊。阿姨，你为什么会这么说呢？上回你买鳝鱼回家，将他们杀了煮成菜肴，这可是极大的罪业，要知道杀生罪业深重，你现在的这个样子就是遭到了果报。难道这个世界上真的有果报吗？当然了，我说过的，世上所有的生命都有灵性，他们跟我们一样有求生的渴望。啊，难道那天晚上是那些鳝鱼在托梦给我，求我放过他们？你做过奇怪的梦？嗯，从那之后我便开始学佛吃素，并坚持放生护生，没想到自从我开始放生后，身上就再也没有痒过。啊，真的有这么神奇？是的，姐姐，你以后也别杀生了，免得像我一样遭到果报。那些鳝鱼你还是放生吧。好吧，我听你的，从今往后我也和你一样学佛吃素，不再杀生。黄小姐听了妹妹的话后幡然醒悟，于是便决定从今往后吃素放生，可是她却将家中水盆里的鳝鱼忘得一干二净。几天后，黄小姐做了一个非常奇怪的梦，她梦见众多身穿黄衣头戴尖帽的人长跪在自己面前。求求您把我们放了吧。是谁？是谁在说话呢？拜托您将我们给放了，我们不想死啊。啊，你们究竟是什么人？啊，喂，妹妹啊，有什么事情吗？姐，明天有场放生法会，我们一起去参加吧。好的。对了，妹妹，刚才我做了一个好奇怪的梦，梦见许多身穿黄衣头戴尖帽的人跪在我面前，哀求我放了他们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啊，姐姐，当初我杀害鳝鱼之前也做过相同的梦，我看一定是有生灵求你放生。黄小姐听到妹妹的这番话后恍然大悟，自己家中还有一些鳝鱼被遗忘在了厨房。对呀，上次买回来的鳝鱼还放在家里的水盆呢，难道是那些鳝鱼在托梦给我，求我放他们一条生路？啊，这些鳝鱼为了求生竟然能化作黄衣人进入我的梦境，看来妹妹说的对，世上的生物都是有灵性的。你们放心，明天我就将你们带往河边放生。第二天，黄小姐便和妹妹带着这些鳝鱼到河边进行放生。真是没想到，这些鳝鱼为了求生竟然能够托梦给我。姐姐，现在你相信世上的生命都有灵性了吧？以后我们可不能再伤害他们了。是啊，以后我要和你一起多多放生，希望能救助更多生命。